施政報告提出即日起向新生嬰兒派20,000元，相關家庭仲可以快啲排到公屋，同優先揀居屋或者綠置居。報告又提出成立解決劏房問題工作組，取締環境惡劣嘅劏房。神舟17號星期四朝早升空，三個太空人分別係湯洪波、唐盛傑同江新林。各位歡迎收看這節新聞。行政長官李家超發表新一份施政報告，有什麼重點內容呢？交給陳浩維講下。李家超第二份施政報告以拼經濟謀發展，為民生添幸福做主題，當中最重點是決定為樓市減辣。實行多年的樓市辣椒首次鬆綁，額外印花稅的禁售期會由3年縮短去到2年，持有物業2年之後才出售，不需要再交10%的稅項。買家印花稅和新住宅印花稅稅率會減半，由15%減到7.5%。外來人才來香港買樓，印花稅會先免後徵，7年之內離開香港才會被追收。除了樓市，股市都要打強心針。股票印花稅的稅率會由目前的0.13%下調去到0.1%，即是重回2年前未調整的水平。生活率新低，再加上勞動力流失，鼓勵生育成為重點議題。施政報告提出為每個初生嬰兒發放20,000元的現金，居屋會預留一成單位給嬰兒家庭，輪候公屋時間亦都會縮減1年。基層住屋方面，告別劏房，向前邁進一步，決定成立解決劏房問題工作組，將會為劏房定出最低標準，長遠會取締不達標的劣質劏房。李家超說，施政目標是要讓市民有更好的生活。先由馮智恩講下鼓勵生育的政策。本港人口持續老化，出生率下降亦都令問題雪上加霜。睇翻回歸以嚟嘅出生率，最高係2011年有13.5。隨住零雙非政策出台之後，出生率喺2013年大幅下降，之後反覆下跌，去到前年只係得翻5.0。今年全港每位女性平均只是生育0.8名子女，不单止低过内地、澳门和新加坡，更加是全球最低。施政报告推出一系列政策鼓励生育，主要措施包括向新生婴儿发放20,000元现金奖励，为期3年，父亲或者母亲要是香港永久居民。政府消息人士说，明年年初立法会通过之后才会生效，非婚生子女也都有份。除了現金獎，亦都可以優先上樓。春年起推出的居屋或者綠置居會預留一成的配額給嬰兒家庭抽籤和優先揀樓，直至子女年滿3歲為止。公屋輪候時間亦都會縮減1年，春年4月生效。為了減輕新手父母供樓和租樓的負擔，住宅貸款或者租金最高扣稅額亦都會提高。政府亦都支援在職家庭育兒，3年內提供額外近900個日間幼兒照顧服務名額，又加強社區保姆服務，上調照顧兒童嘅服務獎勵金，吸引更多人加入照顧計劃。預計出年第四季起，服務名額及受惠兒童增加約1倍。以前我成長嘅時候啦，亦都有一啲政府嘅宣傳啦，關於生育率嘅咧，就係2個就夠曬數，因為嗰陣時咧。係擔心我哋出生率太多，咁嗰陣時咧有啲有4個，有啲5個添。咁雖然唔會係因為政府嘅宣傳咧，就一定改變曬個人嘅生育理念，但係咧，我相信整體嘅導向性咧係會有一啲影響嘅。所以咧，我係決定雖然咁多年都冇做一個推動生育嘅政策，我今年係推出啦。呢個我希望做一個政策的引導性。政府消息人士話，今次鼓勵生育政策唔設績效指標，期望3年內新生嬰兒數量每年有20%增長，即係每年多約6000個。至於點解唔增加產假或者侍產假，消息人士話因為涉及僱主比較難執行。又形容一系列嘅措施係組合拳，20,000元現金獎配合優先上樓同埋加強托兒服務等，相信對收入唔高嘅家庭幫助唔少。Now TV 记者冯子欣报道。
有孕婦歡迎政府向新生嬰兒派20,000元，可以減輕負擔。有幼稚園校長認為措施可以鼓勵生育，有助改善收生不足的問題。陳樂圖報導。懷孕35周的 Wendy 正正能夠受惠於新措施，她認為20,000元對孕婦或者有意生育的夫婦來講是一種鼓舞和支持。那20,000元就是對於媽媽嗰個重視咯，係啊，即係或者生產呢樣嘢喺個社會入邊嘅重視，咁都係一個提倡一個生育嘅一個方法啦，買資料片啊、奶粉啊嗰啲各樣都係開支啦，咁所以其實20,000元都即係可以包到一啲我要買嘅東西咯。近年出生率下降，引致幼稚園收生不足，面臨失效。有幼稚園校長相信措施有助增加收生。而家我哋第一個門檻啦，係幼稚園啦嚇，咁跟住小學、中學咁樣。咁近年係事實上出生率係好少嘅。有好多業界咧就講緊係一個寒冬嘅時期啦，周邊嘅即係收生嘅情況都係比較嚴重嘅。咁不過而家呢一刻就即係最緊要自強自己啦。咁另外如果係即係鼓勵到生育嘅時候咧，就一定係可以幫到即係業界手。有學者話，要提升生育率需要有全盤計劃，不能夠依靠單一措施。其實都是一個好的開始嚟嘅，就第一即係俾咗一啲財政嗰個支援咧。但係譬如喺教育嗰上係會點咧？喺個養育嗰度又會點咧？譬如我哋講緊可唔可以多啲長少少嗰啲假期啊，俾嗰啲父母啊，係能夠多少時間陪個小朋友成長啊？他又說現在出生率下降是基於港人遲婚或者不結婚，認為鼓勵年輕人結婚才可以令整體生育有顯著改善。 Now TV 記者陳樂圖報導。告別劏房未有時間表，政府就提出成立解決劏房問題工作組，為劏房居住環境設定標準，不合標準的劏房將會被取締。楊佩斯報導。本港大概220,000人住在110,000个劏房单位，告别劏房的口号近年逐渐成为社会主流。施政报告首次提出规范化劏房，政府将会成立解决劏房问题工作组，由财政司副司长做组长，并且限时10个月深入调研。冰封三尺非一日之寒，我哋去处理个问题咧，以前我哋尝试处理过嘅，但系咧都系一啲较为短期嘅一啲某方面的行動，是沒有一個全面的方案去解決它，大形勢沒有改變。我希望逆轉這個走勢，因為開始了這一步，只要我們方向正確繼續做，始終我們的目標是達到。李家超說，部分劏房環境不屬於差劣，住戶收入也不低，只是為了方便上班上學選擇住在劏房。工作組將會作出建議，為劏房居住環境設定最低標準，例如樓宇安全、消防、衛生要求、居住面積等等。針對不合最低標準的劏房提出取締方法，防止不合最低標準的劏房再次增加，並且提出有序解決方案，包括行政和立法建議。在居住方面呢，不會是令到他們是無瓦遮頭的，所以一定是要有序去做。再者呢，我哋唔係解決短期嘅問題，我哋希望咧長期解決呢個問題咧，所以我係要求工作組咧去研究點樣去凍結咗呢個問題，即係話唔准有新嘅不符我哋標準嘅一啲劏房出現嘅。舊樓失修亦都係要處理嘅問題。施政報告話，出年會提出修訂建築物條例，對過期未遵辦驗樓驗窗通知等降低檢控門檻，同埋加強罰則，並且加強承建商註冊同埋處分制度。公營房屋方面，明年上半年放寬資助出售單位按揭安排，二手市場的按揭貸款保證期由最長30年延長去到50年，以便單位流轉。覓地方面，施政報告提出釋放現有土地，包括邀請港鐵研究活化紅磡站周邊和臨海用地。雖然不打算進一步在綠化地帶作大規模發展，但會考慮在大嶼山南部提供生態康樂設施。交椅洲人工島繼續推進，今年內展開環評，由新成立的大型發展項目融資委員會提出財務建議。 Now TV 記者楊培斯報導。新一份施政報告為基本法23條立法明確定立時間表，明年內會完成立法。張曼琳報導。
行政長官李家超任內第二份施政報告，維護國家安全仍然是重點，並且引述港澳辦主任夏寶龍的講話，表明要警惕海外亂港活動，不可以掉以輕心。我們要防範這些通過網絡、媒體等渠道，假借社會議題作幌子，企圖挑起矛盾、扭曲事實、造謠生事，或者利用似是而非、以偏概全的說法，挑動市民對特區政府甚至中央的不滿，企圖挑戰中央和特區管治的軟對抗行為。報告為醞釀多年的《基本法》23條立法定下了確切的時間表。李家超說，政府正全力研究，明年內會完成立法，同時明年亦都會就關鍵基礎設施的網絡安全立法向立法會提交草案。另外，今年亦都是首次將愛國主義教育寫入施政報告。現時由政務司司長領導的憲法和基本法推廣督導委員會將會擴大職能，成立愛國主義教育工作小組，對接今個星期二全國人大常委會剛剛通過的愛國主義教育法，協調政府部門和非政府機構推動國民教育。政府消息人士說，日後亦都會成立步操和護旗專隊，在國慶和回歸升旗禮等大型場合負責升旗，提升國民教育意識。另外，康文署亦都會在明年第二季成立弘揚中華文化辦公室，計劃每年舉辦超過50項推廣中華文化及歷史的活動。現時的香港海防博物館計劃會在明年改設成為香港抗戰及海防博物館，重點介紹抗戰歷史。日後合共設立兩所博物館，介紹國家和抗戰歷史，並且會同深圳市文物局合作展覽港深兩地共同抗戰的事蹟。在中小學方面，今個學年教育局將會恆常每年在最少50間學校進行國民教育重點事項，並且會在2025-26學年開始推行小學人文科，強化國情學習。 Now TV 記者張曼琳報導。下一節有其他施政報告的消息。冇時間俾你唉，應該星期二定星期三夜晚啦，我練到喊啊！我冇咁 nice 啦，而家完全唔夠啊！冇膊頭俾你唉，我 feel 到今日嘅氣場，成個感覺係真係唔同好多。輪到佢哋支援翻班歌手，俾佢哋喺台上面盡情唉。而家我哋即刻要公布可以晉級入我哋決賽嘅，就係我最兄弟為你呈獻激戰二，聽晚9點半。洗酒崩緊。留住水感，碧露 Pro Skin 长效保湿配方，蕴含 Hydro 洗5倍保湿精华，为肌肤注入源源水分，洁净同时保湿。碧露 Pro Skin 深层滋润亲肤沐浴乳霜。成长冇咩唔可以。Friso Prestige 天然第一层奶源精华，接近原乳，融合母爱免疫组合，源于免疫力量，成长自然随心。Friso Prestige。早晨啊！早晨啊！不辞劳苦的背后是责任，亦是爱。要照顾一个有罕见病病人咧，真系好吃力同埋好花精神，要咬噶吓。帮你拉筋做运动，帮佢做下按摩，帮佢哋留住当下就是最好的礼物。慢住啲啊！可能佢哋寿命都未必会好长，留低一个美好回忆，我觉得好开心咯。帮手预埋我，星期日晚8點 ，Feel TV。一冷一熱的心理反應，我要俾空間人哋啊，梗係啦，佢哋兩個好好傾啊，容納唔到第三個人咯。藝人素人的戀愛聯成，我哋一陣再見啦。我覺得好開心啊 ，keep 得仲好過我喎。16小時約會見證，有旁觀者清。嗰件事係直情係俾 Aka 呢樣呃嗰啲人嚟㗎啦。一次過要識咁多男仔真係好攰。Foodpanda 呈獻35+，星期一晚11點。翻嚟新闻时间，施政报告提到交通运输发展，咁宣布中铁线会途经荃景围、东北荃湾同东北葵涌，另外北部都会区加推两铁一路，而东九龙线同启德线将会喺春年公开招标。李昌俊报道。首先系主要运输基建发展蓝图，
政府今年底將會發表香港主要運輸基建發展藍圖，包括興建三鐵三路，即是港深西部鐵路、中鐵線、將軍澳線南延線、北都公路、沙田繞道和將軍澳油塘隧道。施政報告再提出，中鐵線將會設置荃景圍站、東北荃灣和東北葵涌站。政府消息人士說，現有的荃灣線將會延伸去到荃景圍，讓乘客轉乘，避免所有乘客逼到九龍塘。而另外兩個站就主要服務梨木樹、象山和石梨一帶居民，實際位置要再敲定。由於沿線多山路，興建有一定困難，但是初步研究可行，亦都會研究鐵路加物業融資方式，暫時未有時間表。施政報告又提到，會再加推兩鐵一路，推進北部都會區東面的新市鎮發展。鐵路方面，原先的北環線東延線會一分為二，新增新界東北線，東延線經羅湖南、文錦渡等延伸去到坪輋，新界東北線由香園圍途經坪輋和皇后山，連接東鐵線粉嶺站，坪輋將會成為中轉站。政府消息人士透露，兩條線未必同時興建，要視乎發展次序。而香園圍站未必可以直通香園圍口岸，但是選址會盡量靠近。道路方面，北都公路由粉嶺北向東延伸，接駁沙頭角公路交匯處，打通新界北。施政報告又提到，參考了雲巴、智軌和巴士快速公交系統等等，決定建造智慧綠色集體運輸。其中東九龍線會連接彩雲、順利、秀茂坪、馬油塘，方便市民來往彩虹和油塘。寶達邨這裡是東九龍線建站的地區，消息人士說搭完全線大概需時十幾分鐘，估計可以惠及300,000名居民。至於會用雲巴還是智軌等等哪一種技術，政府暫時持開放態度，未有定案。另外，啟德線連接港鐵啟德站至到啟德跑道區，洪水橋線連接洪水橋、下村新發展區和元朗南發展區。政府會加快籌備工作，在明年為東九龍線和啟德線公開招標，邀請有興趣的營運商遞交意向。 Now TV 記者李春俊報導。教育方面，施政報告提出建設香港成為國際專上教育樞紐，包括增加八大非本地生限額至40%。2024-25學年起，資助專上院校非本地生學額由20%增加一倍至40%，吸引一帶一路國家和內地學生來香港升學，同時向政府獎學基金額外注資10億，增加一帶一路獎學金的名額50%。而11月起，在香港就讀全日制非本地研究生能夠做兼職，試行2年，受惠學生超過35,000人。又會加強跨境學歷互認，和內地合作推進兩地互認副學位，包括高級文憑學歷，並會試行資歷互認工作。福利方面，施政報告提出為失業的40歲或以上人士提供再就業津貼，為期3年。計劃涵蓋失業滿3個月的40歲或以上人士，如果他們連續完成6個月工作，可以獲發最高10,000元津貼；連續完成12個月工作就再多10,000元，預料6,000人受惠。報告又提出，明年擴展廣東院舍照顧服務計劃至內地機構營辦的指定安老院，亦都會探討俾領取綜援的長者入住。另外，政府亦都會推行為期3年的試行計劃，向領取綜援的在職殘疾人士每個月發放額外500元津貼。少數族裔方面，政府明年會在九龍中和新界東再增設2間少數族裔人士支援服務中心，並邀請中心設立少數族裔關愛隊。看看最新金融行情。
下一節有其他消息，陣間見。又是突然探班了，想看我們訪問更加多台灣女生就記得留意這個節目。台灣什麼什麼什麼頭先說什麼了，清談節目。為什麼不好探我？不是想探你，想今天要唱我的第二首 solo《奇異小姐》，跟其他節目不同，就是因為它跟貓有關。土耳其好像是一個已經被貓統治了的世界，值得去見識一下。個個人的黑眼圈都很重。即是你是誰？你跳啊MM730 突然探班，今晚7點半 Feel TV。每日眨眼成萬次，眼干眼涩嗰时眨得仲多。诺敦型极阳人工滤型独立制装，一次一支，冇防腐剂。诺敦市场最滋润，12小时长效。万寿莱敦最好嘅免费波，施杀96台表 TV 6有得播。免费波又点少得西甲波？拥有世界级球星、华丽脚法、狂热嘅球迷，全部送晒俾你睇。西班牙甲组足球联赛，华力简奴对皇家苏斯达，星期日晚11:30，96台表 TV 6现场直播。咩事？倾咗两个礼拜偈，终于都见到面啦！我都好开心。你出晒汗咁喎，你系咪有咩唔舒服？第一次约个男仔出街，小狐狸嘅味道啦，我嘅最爱嘅啫。啱啱做完造星导师啦。夜晚發噩夢啊！個夢入邊係害死細路仔，我家喺北極，而家好凍，有風啊吹緊過嚟。倒地 X 茶極茶成仙，我想身體健康。星期日晚8:30，俾你哋練多陣，用咗2年都識飛，你哋打職業噶。追逐唔存在嘅夢，就算冇人願意相信。咩話？創橋？睇嘢啊！唔甘心成為下蟲，所以沉迷冰嘅運動。无论你点对我，点闹我都好，我都顶得住。新 Life 永明正轩冰上火化，星期一晚9:30。继续新闻时间。神舟17号载人飞船预定星期四朝早11:00发射升空，三个太空人由汤洪波担任指令长。帶領兩位新面孔唐盛傑和江新林，是中國太空站建造任務啟動以來平均年齡最小的太空人成組。三個人將會在太空站駐留大約6個月。阮明珠報導。神舟十七號三個太空人在升空之前一日第一次在酒泉衛星發射中心問天閣亮相。好天元，唐洪波。48岁嘅指令长汤洪波2年前执行过神12载人飞行任务，今次除咗将会成为重返天宫太空站嘅第一人，亦都系两次飞行任务相隔时间最短嘅中国太空人。过去的2年中，我也时常梦回太空。空间站是我们走出地球，迈向宇宙的另一个家。为了能够重返太空家园，过去的2年中，我可以说是在争分夺秒之中度过的。航天经验丰富的他形容太空飞行危险无处不在。可以这么说，航天员即使睡着了也要睁着一只眼睛，要做到前一秒与周公握手，后一秒精神抖擞。但即使是这样，他说有信心、有决心，也有能力和两位战友圆满完成今次任务。他将会延续已久大新传统，带领两个曾经同为战斗机机师的伙伴唐盛杰和江新林一圆太空梦。34岁的唐盛杰是成组入面年龄最小。飞行呢，也是我一直以来的梦想和追求。此刻我感到无比的激动，无比的幸运，无比的幸福。比他大一岁的江新林过去开过坦克又揸过战机，今次即将踏上飞船，他早已经急不及待想感受在太空失重的乐趣。千言万语就是一句话，特别幸运赶上了一个好时代，是时代给我们提供了千载难逢的机遇，施展才干的舞台。目前飞行任务各项准备工作正是稳步推进，神17瞄准礼拜四朝早11:14升空，将会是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历来第12次载人飞行任务。
完成同神十六乘组在轨轮换之后，神十七三个太空人将会在轨驻留大约六个月，出年四月返航，期间开展太空科学同应用载荷在轨实验，并将会第一次进行舱外试验性维修作业，又会迎来两次对接。至于神十六三个太空人，预定下个礼拜二返回地球。NTV 记者阮明珠报道。国家主席习近平会见访华的美国加州州长纽瑟姆，说中美关系坚持的原则就是相互尊重，又说中美可以加强绿色发展等领域合作。苏海莹报道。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人民大会堂会见美国加州州长纽瑟姆。习近平指出，中美关系发展到今日，成果来之不易，值得倍加珍惜。中美关系坚持的原则就是我们之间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然后我们还会为之努力，我们也希望美方相向而行。纽瑟姆赞同习近平关于发展美中关系应该秉持的原则，愿本着同样的精神推动加州加强对华交往交流。 Respect, in the spirit of figuring out a way to define the terms of our future, one mutuality, one where we benefit the Commonwealth. 习近平又指出，发展好中美关系需要汇聚各方力量，两国在绿色发展、应对气候变化等领域合作潜力巨大，双方完全可以加强这一方面的合作，成为中美关系发展的新亮点。纽瑟姆会见习近平之后见记者，说在会面期间有机会同习近平更深入实质地关注气候变化议题。纽瑟姆又说，中美这两个全球最大温室气体排放国之间的关系存在战略红线，但两国都有能力管控好。 NTV 记者苏可莹报道。看看天气预测，大致天晴，朝早部分时间多云，最低气温大约25度，日间最高气温大约30度，吹和缓偏东风。这节新闻报道完了，再会。跟住落嚟，品德国宝马向50周年，智能家电家私橱柜呈现，真剑胜负。缅甸发水话，我个学生佢妈妈每逢。